因为本来是要留给你们，但是我把这个就分享给更多人。我怕我对你们有什么亏欠，但事实上你们已经赚到了，再加嘛，就凭着那个预购的单号，可以去外面领那个限量的小礼物，有没有领到？谢谢你们这么早就支持我，谢谢你们。接下来就是12月20号发片之后，你们把那些不认识署名的人，很像做直销的，把它骗进来。买张只是基本的入会费。接下来等级高一点就是买演唱会，最高的就是来参加阿姆斯夜景，这样的。最后一首歌，然后突然一定要学一首，突然有一首歌也是你唱答唱的传统的歌谣，我当你唱，答唱的就跟着部落的弟弟一起答唱，很简单，答唱只要把部落一句就好，试试看。啊呜啊呀那呀哦嗨呀。唱吗？昨天晚上有练习过吗？有吧？有吗？要唱哦，要唱哦，不要放弃自己。